那很多人说我们开了这么久没倒闭，可以说是奇迹了。我说对呀，河粉要手工现磨现切，牛肉要每天新鲜现切，是麻烦了一点，但是这样的河粉呢才是标双比的哦。灵魂手工河粉，选用米香更浓的泰国香米，祭出祖传石磨，打磨至米浆细滑如丝。入蒸炉后，每张粉皮晶莹剔透，加入新鲜牛肉与每天现打的牛肉丸，就连交际人都说齁价。其实，在深圳做餐饮呢，真的很不容易。看似简单的潮汕小吃呢，反复尝试才能上架。像离魂卷粉啊、普林大豆干啊，都是小时候妈妈的味道。像我一样漂泊在深的你，欢迎来和我一起喝茶呀。